父啊，求你赦免我，因我的行为得罪了你。在面对世界的诱惑时，劳我的肉体无法胜过情欲的试探，眼目经不起血气的冲动，沉浸于邪情私欲的最终之乐。父啊，我信，但信不足，我心极度的痛苦。我虽明白立志为善由得我，但行出来却由不得我。父啊，求你加添给我定义改变的勇气，远离那罪恶所带来的羞耻。身体没有灵魂是死的，信心没有行为也是死的。我宣告不再容许这罪继续玷污自己，因我是照你本相所造，要将自己重新恢复为圣灵乐意的居所，脱离那恶者的辖制与控告。祷告是奉我主耶稣基督圣洁的名祈求，阿们。